这是庄世光老师为 LibriVox.org 所提供的录音。唐诗三百首卷三第104首诗《夜泊牛渚怀古》，李白。夜泊牛渚怀古，李白。牛渚西江夜，清平无平分。汀州望秋原，空夜下将军。一念孤烟，思念不可闻。面雕挂黄绳，红颜落昏昏。完，LibriVox 的录音是公众所有的。